你就跟他说，别跟这个老混蛋生气，别跟他计较了，啊！哎，老李，还是秀华姐做的面好吃。哎，这的话你要记在心里头啊。 你把不干干啥，他绝对不是因为自私的，啊！他是一心一意为他那些学生着想。我知道，你以为你妈的死，但在我们这些学生眼里头，你爸这个人呢，说实话，最后的老实人。 回想从前，接这半辈子最好的时间，就是给你爸当学生，在学校读书的那几年。这些年，你爸我在教硝烟，我从硝烟一天一天的成长里面，就像看到曾经的我自己。你不知道啊，那硝烟以为参加歌唱比赛，哦呦，那高兴的样子。 对，妈，我要唱歌了，你去。可，白苗，去，快去吧。那凄凉。